如果有一个 AI 工具可以帮助你节省1半时间，增加1倍的收入，你会不会想要去了解？嗨，我是品牌设计师 Jackson Xu， 目前定居澳洲，拥有数十年设计经验，上过媒体报道、电台专访 ，Google 在地向导8颗星。那目前拥有自媒体频道以及个人著作、个人品牌获利方程式。那希望透过这个影片，可以让你知道学习更多的薪资。我会透过示范的方式，让你知道如何透过 AI 智能工具来帮自己找回自己人生的时间，以及减少1半的工作时间，增加1倍的收入。那首先，你要去了解你现在的需求是什么。比方说，我可能在经营我的影片频道，我必须要让我的影片里面一定要有字幕，我必须要让我的影片里面会有一些内容跟文案。这件事情几乎都是自己来做，也是自己来写。可是如果说在未来或是现在，已经有 AI 智能可以帮我生成所有的文案内容，帮我去制作所有的文案内容，那这是更棒的一件事情。重点是，就算你生成好所有的文案内容，你也必须要自己去把所有的影片全部制作出来，你可能就缺少了自己的声音这件事情。所以呢，第一件事情，你就要去克隆自己的声音。好，所以我已经找到我的需求，我想要有人帮我去念这些所有的文案内容，我想要有人帮我去设计所有这些文案内容，我不想要自己一个人做这些所有的事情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会透过 AI 智能工具来帮我取代这些现在所有的工作。所以我就开始去寻找有没有什么样的软体可以帮我直接 copy 我自己的声音，帮我克隆我自己的声音。我在剪映里面直接找到这一个功能，这也是剪映最近才上架的新的功能。这个功能在于，你只要录15秒的说话内容，你就可以克隆自己的声音，接着再把所有的文案导入进去。比方说，你可能一段文案大概是300字以内的这个文案，你可以直接请自己的声音把它念出来，你不需要再花另外的时间去把它录制出来，或是另外再花录音的时间把它念出来。你完完全全可以透过克隆自己的声音，把这个文案全部念出来。因为有时候我们必须要花时间去做文案，然后再把它念出来，去录制影片，去录制声音，这个就花了很长一段时间，甚至可能3个小时过去。如果今天你可以做这件事情，去交给 AI 去做，那么你就可以大大节省你的时间，甚至拿回你1半的工作时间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接下来的影片里面是不是发生了这样的事情。与你分享我的创造力之旅，我是品牌设计师 Jackson Xu， 目前拥有数10年设计经验，媒体报道 Google Maps 在地向导9颗星，著作个人品牌获利方程式 FB 粉丝团加 YouTube。我是设计杰克森，品牌诊断、logo 设计、网站设计、速写、Google Review。从梦想到现实，从减少看手机社群媒体开始，我把所有的时间用在如何赚钱这件事情身上。从本来空出半小时不看手机，现在可以2小时不看手机。2个小时的时间里面，我疯狂阅读电子书，学习财商知识，减少糖分摄取，这个很重要，因为血糖升高就会影响血液流动，进而影响脑袋含氧量，让自己会很想睡觉。所以我选择不摄取太多糖分或喝太多饮料，专注把精神集中在写作与学习上面，探索无限可能。AI 世界学习是无边无际的，不要贪心，想要一次学会。先找到客户需求再学习，不然会浪费很多时间成本。你可以羡慕别人每天吃喝玩乐，但你要拼命找客户，解决他们的需求，之后你会赚很多钱。到时候就是别人羡慕你的时候。创意奇迹生活，每天4点半起床，对你来说是否困难无比？但对我而言，我是逼自己做到的。唯一坚持的信念就是年老后不想病痛缠身，让别人来照顾自己，成为别人的负担。所以我可以坚持早起。那么你早起的理由又是什么？艺术的魔法，艺术创作确实可以疗愈创伤，很多心理医生也会透过艺术来疗愈病人。所以如果可以，你偶尔也可以画画。画画可以让你心情放松，让你进入另外一个世界，让你可以暂时远离不舒服的环境，然后静下心来想想自己能做些什么。突破框架，不要只限于自己只能做一份工作，多方尝试对自己很多好处。你会在尝试中找到自己的最爱，然后顺其自然地继续做下去。你会热爱你找到的工作，并且在工作里面增加更多的收入。创造的力量就像写作、影片创作、音乐创作等等，这些都是很棒的数位资产。你要好好珍惜你可以创作的时间跟丰富的创造力。
因为将来这些所有的数位资产将成为你获利的工具。你会感谢你之前努力的自己。从想象到实践，如果你有很多想法想要做，劝你放弃。因为如果你连一件事情或一份工作都做不好的话，就别想做其他事情，因为这些事情只会扰乱你的心智，让你无法专心。所以你只要专注做好一件事情即可。启发灵感、聊天、谈话、旅行都可以激发灵感。重点是行动力。如果你每天只会看手机空想自己要做什么，想做什么，到最后是什么都做不好的。你需要动起来，起身，出门，你才会有灵感。好的，当你听完这些所有的简报内容、声音跟文字之后，你会觉得这个声音跟现在我这个声音有没有什么差别？至少相似度高达80%以上。所以在将来里面，我们可能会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克隆自己的声音，跟制作有声简报，可以吸收更多的知识，再透过 AI 去克隆自己的声音，去 copy 自己的声音。所以AI 智能工具真的是非常方便，但是你必须要先找到自己的需求，再去学习这个新的技能。在更之前，其实我已经找到更多克隆自己声音的软体，但是我觉得就是因为技术还不够成熟，我就没有去做这件事情，我也没有花时间去学习这件事情，直到最近终于克隆自己的声音的软体已经成熟上线，我才开始去做这件事情。所以永远记得，先找到需求，再学习软体，再去解决问题，减少更多的工作时间，增加更多的收入。当然，这个简报设计也是透过 Canva 这个线上平台编辑软体去完成的。这个也是一个 AI 智能系统，这个是澳洲人发明的，去生成自己的简报，去生成自己的文案内容。接着就可以帮我生成了至少2分钟以上的简报，有声音的简报。除此之外，在未来你有没有什么样的计划，可以透过 AI 智能软体、AI 智能工具来帮助你节省更多的时间，或者是帮助你增加更多的收入？你可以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一下。如果是你现在最迫切需要的是什么样的 AI 智能工具来解决你现在手头上的问题？比方说，可能看到一些主线的照片，它是非常模糊的，我可以透过 AI 智能工具让它变得非常清楚，而且档案非常大，可以直接把它印出来的那一种。这个就是因为我已经有需求了，或者是我的亲戚朋友有需求了，我再把这个工具找出来解决他这样的一个问题，他就非常开心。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就是照片太小没办法印出来，或者是照片太模糊没办法看清楚这个人到底是谁。透过 AI 智能工具，我们解决这样的问题。你可不可以透过 AI 智能工具，把一些以前你非常模糊的照片，在经过修整之后，变成你现在的影片封面设计？这个也是我想到的事情。所以你可以透过把照片变清晰的 AI 智能工具，变成你的影片封面设计。接着你可以透过克隆自己的声音，copy 自己的声音，帮你节省一半的时间，去来朗读你的文案内容。还有就是直接使用文案生成的 AI 智能工具，来帮助你直接生成文案，大大节省你所有的时间。那要记得一件事情，在现在这个网络科技发达的时代， AI 智能的时代，不要被这些所有的工具所迷惑了心智，因为有很多东西要学，你可能会被这个影响，被那个影响，你可能学不完。请你先找出你自己的需求，再来找 AI 的工具智能软体来解决你现在手头上的问题，或者是解决你客户的问题，来获取更高的报酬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就会透过线上编辑美术软体来帮助客户设计海报、设计名片，甚至设计简报。这个都是有可能发生的事情。如果你懂得 AI 工具更多，前提是你要找到客户的需求，来帮他解决问题，获得报酬，这就是你最聪明的地方。千万记得不要去努力工作，而是去聪明工作，才能让你获得更多的财富。那最后呢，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我是设计杰克森，为你播放更多的关于科技跟智能，还以及 AI 学习的东西。那我们先简单介绍到这里，拜拜。